今天早上从台北市开过来一辆帕欧的劳斯莱斯古斯特，车主反映行驶在高速公路上时减震突然炸了，咨询前店后厂，竟然说空气减震坏了，不在保修范围内，只能更换总成，一条需要40万新台币。听完价格后当场受不了，结果在朋友口中得知，在我们这边修一条的价格不到换新的1/10，于是立马打开手机，在视频下方联系到我，接下来看我怎么专业维修回去，准备新的配件。这时候师傅会使用专业设备进行扣压，扣压完成后，师傅会仔细检查，接着开始安装减震。如果你已经看到这里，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谨防下次需要我的时候能及时找到。维修完成后，减震又可以使用3-5年，你会选择这样的维修吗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